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是发生伫台中的逢甲上圈，有一个姑娘啊，甲你一个人行伫巷仔底，拄着一个留长头毛的男子，竟然伸手甲摸胸卡嘛。虽然警方真紧就查到迄个男子，但是因为毋是现行犯，只会当依法函送法办。啊，迄个男子是继续伫附近咧出现，互当地学生甲居民拢真惊讲。 一个查甫人行伫巷仔内，只是对面有一个长头毛、穿乌衫的查甫人行来。两个人相闪身时，查甫人雄对查甫人伸手摸胸砍，查甫人是行较紧闪，啊若查甫人得手了后，敢若无代志就离开。啊，这个不行啦！这条巷仔真啊歹人，足侪拢走到这条巷仔入来。 因为巷仔伫咧逢甲上圈的附近，游客甲人潮真济，警方顺线真紧就找到涉案的35岁张姓查甫人。当时伊阁徛伫咧饭店外口，加做咧看胖。警方调查，查甫人有家暴的记录，毋是住伫遮的在地人，家己讲是临时想到随机犯案。查获涉嫌人大案说明，全案依法函请台中地检署侦办。因为查甫人毋是现行犯，警方敢若会当照性骚扰防治法来上班。查甫人嘛继续伫咧附近出现。现在也有很多的市民跟附近的居民来跟我陈情说，还是在逢甲区域看到他。若遮大部分是租学生的套房，居民甲学生听到查甫人又搁出现，是真紧张。会不会觉得就很害怕？会啊，好恶哦。应该这种就直接把他关到等法院判决了啦，应该怎么还让他出来？ 查甫人无过巷仔内底有20外支的监视器甲看，对无判的查某人下手，嚣摆行为，互当地民众拢真紧张，就惊倒一天伫咧街仔路搁拄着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